现在疫情期间都不能出去玩，啊，好无聊啊！在浩瀚宇宙的一个角落里，有一个神奇的小泡泡外星人。他从窗外看到了一个被病毒包围的红色地球，于是他下定决心要帮助他在地球上的好朋友阿勇，就是我啦，哼哼。于是你来到了我的房间。如果你是真的朋友就好了。哇，你变成真的了耶，太神奇了吧。哇，我们一起来玩吧。阿勇，洗手了没？没干啦，你洗坏老布。他只声音大了一点而已，不用怕，没关系，出来玩吧，来。妈妈说要洗手。洗手巾在外面，懒得去啦。那就只要喷酒精就好啦。小泡泡，你也来喷吧。全世界也要喷耶！这个小玩偶也要。还有什么呢？橡皮擦也来好了。喷个猪好了。喷酒精还不够。还要给他戴口罩。大牛牙，你看，猪鼻子，猪鼻子哦。阿勇，你到底洗手了没？妈妈又在唠叨了。洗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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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酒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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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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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酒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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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手，洗手，洗手，酒精，酒精，酒精，洗手，洗手，洗手。对不起，小泡泡，撞到你了哈。洗手，洗手，洗手，酒精，酒精，酒精，洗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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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不停。好玩啊，小泡泡。在家里玩不够，不如我们去。
吃了就不。吃了就不。吃了就不。怎么这样子了？躲过好箱子哎，嘿，东西嘞？是病毒！这里有一个哎，口罩，看到了吧？病毒来了，给杀了！哎，小病毒！已经是六个了，这好多个！好几百个了，快逃啊！这里还有一个方块，酒精，我的病毒泡泡。病毒太多了！病毒走开！病毒走开啊！病毒走开！你还好吗？病毒走开！病毒走！这里是我房间。口罩，口罩，口罩！还好是梦啊！妈妈，我们可以去外面走走吗？好啊！好，我们走吧，来。遥远的太空中，一个万能的小泡泡，它来自我的头脑中，活在我的想象里，它是我的好朋友，陪我上天游戏。